我要救出主公和三弟，如果救不出来，我就和他们同死。曹操攻徐州，徐州陷落，刘备、刘王，唯有关羽镇守的下邳城尚未失陷，这让曹操十分苦恼。下邳由关羽把守，我若强攻，他必战死，那就太可惜了。不瞒你说，刘备所有部将当中，我最喜爱关羽，若是能归降我。 胜得十万雄兵。曹操身后的三大谋士荀彧、程昱、郭嘉面面相觑，最终程昱出面替曹操想了一个捕捉野生关羽的计划。这日，关羽孙乾照常巡防。将军，请看，那里有几个残兵，好像是咱们的军士。开城，叫他们进来。主公和张将军都被围困在了芒砀山上，血战待援。关羽一听，这还得了？随即就要出城驰援。好在身边的会计孙乾机灵，赶紧劝阻：“将军莫要心急。 可否先派庶计出城打探虚实再说。”主公有难，生死不明，我早到一刻是一刻。坏在关羽不听劝，孙乾只能跪地苦劝。如果曹操真的围主公于芒砀山，那肯定是围成了铁桶，我们这点兵力就算到了也无法解主公之围呀。关羽气得脸都红了。主公和三弟在那血战，你难道让我置他们于死地而不顾吗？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，曹贼兵多，咱们见过，一旦出击，咱们。 任他千军万马，我也要救出主公和三弟。如果救不出来，我就和他们同死。随即，关羽便带领铁骑匆忙出城，往芒砀山奔袭而去。眨眼的功夫，关羽已经深陷重围。果然不出孙乾所料，这是曹操的陷阱。芒砀山上根本没有刘备、张飞，只有无尽的曹军。关羽开启无双模式，打到到处人仰马翻，片甲不留。 然而终究双拳难敌四手，曹军如潮水一般，煞板一波又涌上一波。关羽几番冲杀，皆无法冲下山去，最终被困。如此连困三日，关羽军短水断粮，人心惶惶。此时曹操方才喝着茶，悠哉悠哉出场。他知道手下的大将张辽跟关羽交情很好，又是老乡，让一旁的张辽上山劝降关羽，却被张辽拒绝。我了解他的性格。 关羽他是宁可战死，也不肯归降的那种，我就是浑身是罪，也说不动他。程昱也跟着笑了起来，他对张辽说：“这世上没有谈不拢的生意，主要看价码够不够啊。”假如关羽真要战死，你就指责他说：“你死了，则有三项罪过；如果不死，则有三种方便。”哦，我得关云长。 胜过十万雄兵，末将的归降三约，请丞相握握。日后如有兄长下落，无论天涯海角，我定当前去相会。当然，曹某一眼，驷马难追。<笑>恭喜曹老板喜提云长体验卡一张。为了收服关羽这个大宝贝，曹老板可费了不少心思。他先将关羽骗到芒砀山，准备硬逼关羽投降。怎料关羽死战，曹操无奈，只能派遣关羽的老乡张辽去劝。张辽十分为难，以他对关羽的了解，他是宁可战死也不肯归降的那种。我就是浑身是罪，也说不动他。一旁的谋士程昱呵呵一笑：“我教你六字真言，保你旗开得胜。” 那么是哪六个字呢？简单来说就是死三罪，活三罪。虽然只有简简单单六个字，可要敞开来把意思讲明白，一 A 4纸恐怕都装不下。张辽是武将，这么大一篇劝人的话，着实是不太好记。于是他一边驾马一边默念，等见到关羽之后，张辽二话不说，直接上干货：“老兄啊，你可不能死呀！你若选择一死了之，则犯有三罪。” 哪三罪啊？第一罪，你们三人当年在桃园拜了关公，立了誓言，不求同生，但求同死。如今刘备生死不明，万一他没死，你却先死了，岂不是有违桃园之盟吗？第二罪，你大哥将二位嫂夫人托付给你，你死了，谁来照顾他们？我们曹丞相有什么特殊喜好？你难道没有耳闻吗？听到此处，关羽举手，似有话说，却被张辽紧急打断。 你先不要着急听我把话说完。再不说，我就要忘了。第三罪，你们兄弟三人立志匡扶汉室，除恶务尽。可如今枭雄未除，天下未定，你却先死了。试问到了九泉之下，你又如何面对大汉历代先帝？关羽听罢，连连叹息摇头。他认同其中道理，但也无可奈何。我不能求死，又该当如何呢？不要插口听我说，前面死有三罪，后面生还有三变。哪三变？
第一，你只有活着才能打听到你大哥刘备的生死，你才能去投奔他，如此则不负当年桃园之约。第二，你只有活着，我们曹丞相的孟德综合征才不会复发，如此则保全了你二辈嫂嫂的人身安全。第三，你只有活着才能留得英雄之躯，才能匡扶汉室，报效国家，如此方不负你昔日之理想与抱负。关羽一听貌似很有道理，随即沉着思索，面色凝成枣红色，最终缓缓起身对张辽说，我也有三约，如果他同意，我立刻卸甲，如果他不同意，我宁可负三罪而死。芒砀山下，曹操洗着手等待着张辽的归来。很快，张辽如期而至，将关羽的三约一一道来。第一，他只属汉帝，不属主公。曹操点头表示，他属汉帝，汉帝属我，大娃套小娃，准了。第二，善待他的二位嫂夫人，各级军士不得擅自入门。曹操表示这个有点难，各级军士都好说，唯独是自己难过自己这一关。不过为了关羽，我可以忍。准。关羽的第三条是，他一旦知道了刘备的下落，纵然是天涯海角也要投他而去。曹操一听这不行，那老子还要他关羽作甚？而张辽则连忙表示，其实可以答应。首先，刘备生死不明，这兵荒马乱的，大概率也是死了。只要他一死，则关羽永远也不会知道刘备的下落了。其次，关羽为什么那么忠于刘备？无非是刘备厚恩而已。那么丞相可以给关羽更厚的恩典，时间久了，哪有不被感化的道理？此话有理，世人只知道曹某之威，不知道曹某的恩典更重于威严。这第三约准了。末将关羽拜见丞相。下邳城外，关羽收拢残部，正式降曹。曹操受宠若惊，连忙扶起，大声感叹，我得关云长胜过10万雄兵。然后又围着云长的替身左右观看，突然发现云长的鞋带松了。曹操不顾身份，弯腰亲自帮忙系好。关羽大惊，大汉世风日下，像曹老板这么细心的小眼男真的不多了。这个肉鲜美无比，给云长送去，告诉他鲜美无比，不可不尝。曹操所有战将中最爱关羽，自打关羽投降后，曹操恨不得把自己都给他。许昌城内，一座豪宅门庭若市，送礼的队伍络绎不绝。而这座豪宅的主人正是曹某新贵关羽。曹操不但送关羽豪宅，还负责装修，绫罗绸缎、美玉佳器源源不断的往里堆。不但负责装修，还负责招聘管家仆人。丞相口谕，特赠江南美女10名，早晚侍候。关羽老脸一红，想不到居然拿这个考验干部，于是无奈地向身旁的孙乾诉苦：“曹丞相，三日一小宴，5日一大宴，今日竟然又送来了一群美女，这仗如何收手得了？”孙乾表示不慌，将军的腰子就由我来守护，这些美女就让我来培训吧。甚好，甚好，带他们去。又是一日，曹操正在吃饭。众所周知，新三国曹操的每场吃饭戏都是精华，这次更是不同凡响。这个肉鲜美无比，怎么做出来的？曹操感叹，上次用到鲜美无比这个成语还是在貂蝉那一集。一旁的下人表示，这是新鲜的小鹿肉，厨子用了9种佐料熬了一夜炖出来的。曹操顿时想到了关羽，如此美味，我的爱将怎能不尝？给云长送去，告诉他鲜美无比，不可不尝。遵命。下人端起盘子就要走，却又被曹操叫住，连炉子一块端走，不可在半道上凉了。遵命。下人端起炉子和盘子就要走，却又被曹操叫住，我刚想起来，食肉断断不可无酒，此酒香醇清冽，快给云长送去。遵命。编剧真是个人才，通过一个吃饭的插曲，曹操对关羽的厚爱便可见一斑，而这份厚爱也难免会招来一些嫉妒呀。听到了没有啊，丞相一时冷暖，绝惦记着关羽，我等出生入死多年，还不如一个降将呢。记住这个蔡阳，将来于关羽有大用处。关羽府内，关羽望着刚刚送来的美酒鲜肉，却没有一点胃口。所谓拿人手短，吃人嘴软，如今自己又无尺寸之功，可谓又短又软，怎能不难堪，怎能不发愁呢？于是关羽向好友张辽倾诉忧愁，丞相待我的确恩重如山呢，可正是这座山压得我喘不过气。张辽转手就将关羽的忧愁报告给了曹操，曹操大喜呀，愁得好啊，这正是我所希望的效果。我要先让关羽感动、不安、内疚，既知知恩图报，最后
尽心拜服。张辽表示丞相大恩，关羽知恩图报已是板上钉钉，只是这倾心拜服还是很难呀。在我与他的交谈中，关羽还是心心念念着他的兄长刘备。曹操不怒反喜，胸有成竹地表示：文远啊，你瞧着，明日我要送他一样宝物，他见了肯定感动得给我跪下。真的呀？你拭目以待吧。